大家好，即摆要讲的即个字叫做船，汉语拼音船，公允、集运、运会，接船切，接船音转，转。但是呢，即个音民间暂时是无即个音，一般是叫做船尔，船。说文舟呀，就是船的意思来句咧，划船、构船构船。那如果是跑船呢，就是我们就说的是行船行船。这集宣讲到这点，有无同看法？伫评论区帮我指正一下，感谢，再会。